挤爆了，哎，狗蛋儿啊！完了，漏汤了，这怎么办？上去跟人道歉吧。你好，不好意思，这个汤稍微有点那个什么了，光顾着快了，不好意思。啊，好，再见。就是好说话儿，我的确送的挺快的，你知道吧？5分钟我就把这个订单给送走了。你不知道你们看到没？他这是笑着迎接我的都，开心坏了吧？过来，怀孕了吧你？吃过这个吗？是不是这辈子没吃过这么好吃的？你叫什么呀？叫三花淡奶啊？你这么胖，肯定怀孕了。然后看看公的母的，别动，让我看看公的母的，还挺好看的你，还会立正，河北小伙立正了，立正，来，三花淡奶这里，啊没了，改天有机会哥再来看你，我走了，三花淡奶，你知道你叫三花淡奶，走了，拜拜，哥要忙着送餐去了，送外卖去，知道吧？送完外卖给你买毛条。走了，三花淡奶，堵车啦，怎么办？看我绝招！来，还出不来。5点半不是刚下课吗？从里边走出来都5分钟吧，就跟人家不饿一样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个肯定他不饿。你这个肯定是要，拿不出来了。一会儿给家里边放拿过。他们真挤爆了，哎！你好，你到了吗？我马上就到。行，我等你。好嘞，姐姐，你等会儿给人挤没了，你看哪里边好像还有，呀，这不行，他站不住了都。没事，跟你们没关系。你帮忙给他扔一下。那咋？姐姐好。你好。什么？你是买的药，完了之后那个名字上面写了个狗是吗？我不知道。那你过来吧，你。行，好的，过来吧。好。不行，你赶紧过来吧，姐姐。对，这哪个是？这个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是你的吧？不客气，再见。你好，我在你们门口，你看见我了吗？没有。这个吗？狗蛋儿。行好，再见啊。不客气。简简单一个大蛋。OK， Sublo people， 要不是因为这是一个双胞胎，我才不送他呢。这东西谁不气呀？那小子怎么爬树上去了？人生请带入继续前程400米。哎呦我去！哎，不行啊，这外卖怎么上去啊？你是多少楼啊？我16。哎呀，行，你帮我刷一下，谢谢。啊，你也16是吧？给人送外卖正好16楼。对，但是这不是什么硬菜，这是麻辣烫。你好，外卖。美食和快乐同时到了，这个拿住啊，不客气，再见。吃的开心。15号，就这个呗。15，就这个。这个挺好，能不能给我这个？谢谢。好，谢谢啊。你好，外卖。不客气，用餐愉快，再见。呀吼，下班。舒服。最后是我一个人走过这片海，看着谁在对岸留下一句对白。这片海，看着谁在对岸留下一句对白。听见爱或不爱，心都已不在，回头再也看不见有你的那片海。